长蔡大妈，今年芳龄68。有人说我像蔡明，其实我是蔡明的妈。牛子，怎么了？哎，怎么回事？大过年的嚷嚷什么？他把我的三轮车车座给我拔了。为什么呀？他骂我。嗯，我没骂呀。他用手机发信息骂我。什么时候啊？昨天晚上11点，我都躺下了，他给我发一条信息，你看。老牛，过年好。这是拜年。您听着呀，你现在马上从1楼到6楼来回跑10趟，你将会得到一份意外的惊喜。我一琢磨有惊喜，那咱就跑吧，赶紧穿上衣裳。我是从1楼到6楼，从6楼到1楼，我这通跑一直跑到后半夜，给我累的呀！我这正喘着呢，他又给我发一条信息，惊喜来了啊，来了！哎呦，让你跑你就跑，你缺心眼儿啊！您瞧瞧，蔡大妈都乐了。蔡大妈她骂我缺心眼儿，您怎么还乐呀？这不是骂你，是跟你逗着玩。就是逗着玩嘛，你看我这还有呢。哎呀，我把你的名字写在云彩里，被风带走了；我把你的名字写在沙滩上，被浪带走了；我把你的名字写满大街小巷，哇塞，我被警察带走了。这不都是逗着玩嘛，对不对？哦，逗着玩啊，逗着玩谁不会啊？哎，这是你的车座子吧？哎，我用这个扳子把上头这个弹簧我给它扳直了，逗着玩儿。老牛，有事说事儿，咱不能毁人东西。对吗？你凭什么骂我缺心眼儿？哎呦，我这不是骂你，不是，他是你。哎呦，郭子，这大过年的，找他修车的人不多，找你三轮旅游的人可多呀。就是嘛，我这儿盯着你，赶紧出车走。不是，是咋的吗？我那车座子他还拿着呢，我总不能骑着棍儿出去吧？嘿，瞅我这记性，你牛子，把座子还人家。那他骂我缺心眼就白骂了。哎呀，我这真不是骂你。承认了，座子拿走；你要不承认，你给我一个惊喜，我也还你一个惊喜，我让你天天找车座子。哎，真的吗？你看他真的？我说他啊！哎呀，郭子。现在，咱们是人人争当文明北京人，你把牛子给气成这样，你说你是团结了还是谦让了？不是，我这想办法给他逗乐了。不是，他这怎么逗啊？这你不是喜欢相声吗？你给他说一段，他一乐，车座子还你了。牛子，郭子非要给咱说段相声，你一乐，座子还他了哈。郭子说，相声啊。哎，相声啊！说的多逗啊！蔡大妈，您听见什么了就乐成这样？哎，接着说。今儿啊，我给大伙来一段反正话，这反话啊。蔡大妈，我还没说呢，我还以为说完了呢。乐早了。哎呦，蔡大妈，你得帮帮我，这一个人说不了啊。我不会说。哎呦，我求你了，蔡大妈，这简单。比方我说蔡大妈是好人，那我说您就说好人是蔡大妈。哦，我就把你的话我给翻过来说。对。别夸我啊，夸他，夸牛子，一高兴车座子还你，还你。今儿啊，我们大伙说一段夸夸咱们的好老牛。牛，老牛是好人，好人是老牛，我对不起老牛，老牛对不起我，我请老牛吃饭。老牛请我吃饭，老牛爱吃盒饭，老牛爱吃饭盒，老牛爱吃铁板烧，老牛爱吃烧铁板。
你打算烫死我呀你？别烫他，夸他夸他。老牛是刀子嘴豆腐心，老牛是豆腐嘴刀子心，老牛修车一丝不苟，老牛修车不够意思，老牛修车不要钱，老牛要钱不修车，老牛吃的是草挤的是奶啊，老牛吃的是奶挤的是草啊，这什么牛啊这是。老牛是真可爱，老牛是真爱可，老牛是真大度，老牛是肚真大，老牛是真精神，老牛是真神经，老牛是真坚强，老牛是真强。说，接着说。你挑着担，我牵着马，担挑着我，马牵着你。赛大妈，妈大赛。哎呀，这句不翻，不翻这句。哎呦，牛子，我绝对不是骂你，我就是想夸你啊。他绝对不是夸你，他就是在骂你。哎呦，妈没说好，他是想夸你。我这我都听不出来，我缺心眼儿我。哎呦，蔡大妈，我这车坐的算是要不得了。牛子，我说这么点事儿，你至于的吗？这么不依不饶的。点儿事儿，我憋了一年了。什么事儿啊？我不知道啊。你不知道。去年春节我们全家出去旅游去，我那个鹦鹉是不是放你家了？没错啊。你教他说什么了？我教他，不是我还受他影响呢，我自己都快成鹦鹉了。现在客人一上车我就说你好，下车我说别拉东西您呢，我教他。我这那鹦鹉从你们家回来天天冲我喊，你缺心眼啊，你缺心眼啊，没别人肯定你教的。不是弄得我的老婆孩子亲戚朋友全管我叫缺心眼儿，就连修车人说上哪儿修去，上缺心眼儿的修去，修完了人家还挺客气，说谢谢您缺师傅，我感兴趣了。我说蔡大妈天地良心呐，这要是我教的，让我出门就掉链子，一路遇红灯，客人拉不着，我收的钱全假币。我知道谁教的了。谁？谁也没教。你那鹦鹉啊，自学成才。啊？去年过节你拉活收了一张假币啊，为这事儿你媳妇儿从初一到十五没少数了你啊。你缺心眼啊，缺心眼啊，缺心眼啊。对后来两口子吵起来了，还是我这个楼长跟你们调解的。哎呀，那鹦鹉没准跟他那媳妇儿学的。哎呀。这绝对是跟我媳妇儿学的。你看，牛子，上你们家去，我非把那鹦鹉我给它绑过来，我让它改邪归正，重新做鸟。走，算了吧，算了吧。牛，你等着，我把我媳妇儿叫下来，让她当面给你赔礼道歉。老顾，过来。骑这么多日子，你不觉着硌得慌？挺个的，拿着，不个了。哎呀，修好了，不生气了。这谁生气了？这么点小事，我缺心眼儿我。腿还硬呢。蔡大妈，哎，您瞧，今天这事儿啊，全是我这条信息给闹的，真是。要没这条信息呀、啊，这疙瘩还不知道从哪儿解呢，是吧？这邻里之间磕磕碰碰的，那都背不住、哎哎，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一谦让就过去了。远亲不如近邻，真是对不起啊，让你爬了那么多趟楼，我缺心眼儿。以后啊，多发点好
好信心，哎哎哎哎，咱们呢代表咱们这个楼，跟大家伙一块儿给全国的老邻居、老街坊有联系的、断了联系的、还想再联系的发个信息。给全国的新街坊、新邻居，认识的、不认识的、想认识的发个信息。给那些红过脸、已经和好了的、想和好还不好意思开口的发个信息。我们在这儿给您拜年了。